但是吃美食之外，还会访问老板娘为什么会愿意在台湾这么久，并且在台湾创业过程中有没有遇到什么困难的事啊？他的成长经验，不是说只单吃美食而已，所以大家一定不要划走哦，记得看到最后。台湾见，拜拜。Lately I have desperately pondered, spending my nights awake, and I wonder what I could have done in another way to make. 他们老板娘约1点拍摄，然后现在有一个情况让我点，是什么情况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我很好，我没事，我没有哭。好。大家好，我来看他们店有没有开，老板娘跟我约几点？有开，大家超开心的，我先去忙。觉得那个我们越南的面包啊很好吃，我想带那个我们的那个产品来台湾啊。哦。对啊，分享给大家这样。分享给大家。因为很顺利了，刚开始因为台湾人他们也不会吃我们的越南的东西啊，我们慢慢熬，慢慢熬啊。都是越南的口味。都是越南的口味。对，没有台湾的。是慢慢熬出来，从摊车到店面。很清楚。不会。都不会，就想要坚持下去。那为什么就是那个大家来啊？1年2年对台湾好玩不好玩也不知道。都不知道。对，有时候啊做了累的话，就想在家里休息啊。像昨天吗？去玩了。昨天也是在休息吗？对呀。我们从早上5、6点就做到晚上11点了。你觉得台湾的食物很好吃？想要把越南的文化带来台湾给大家知道，这样。没有，就不想回去了。在这边住已经习惯。Stupid Cupid, stop picking on me. I can't do my homework and I can't think straight. I need 'em every morning about 8:30. Stupid Cupid, I'm acting like a lovesick fool. You've even got me carrying his books to school. Stupid Cupid, hey, you set me free. Stupid Cupid, stop picking on me. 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喽，希望我的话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Stupid Cupid, stop picking on me.